大家好，欢迎收看1400整点新闻，我是周凯。秀英开始马上来看一个最新的消息，这是中华 U20 男子冰球代表队是出征了世锦赛的第三级赛事，现在是传回了好消息，因为我们的代表队呢，先是在准决赛以6-5力克以色列，而在冠军战当中呢，又以5-4险胜了地主墨西哥，夺下了金牌。消息一出呢，许多球迷都纷纷涌入了冰球协会的粉丝专页，大力恭贺，大战这真的很不容易。